上级给的这个功，你是真不要啊？我可以走了吗，汉军？汉军啊，咱不是说好了，让他当巡警队队长吗？去市域审核是不是得跟政委商量商量？我会跟政府说的。这小子是个人才，但是还得磨。预审科那儿锻炼人，让他到那儿磨磨去。磨好了，他就是个人才；磨不好，啥也不是。绳子，绳子，潮儿哥，你咋来了？你干啥呢？复习呢？你这么晚了还复习啊？我怕考不上。没问题，你肯定行啊。咋了？啥事儿？啊，没事儿，你就是溜达溜达。喂，喂，川儿，我是赵飞啊，赵飞，我和魏宁魏处长现在在合昌下面的南郊林场办一个案子。啊，怎么了？省外的一个杀人案，2名犯罪嫌疑人杀人后逃到了南郊林场。我和魏处盯了好几天了，现在这俩人可能又要外逃。啊，我们准备今天后半夜收网抓捕，现在正在调人。哦，明白了，你是需要我去协助抓捕是吧？没问题，可以去。这样，我先跟局里汇报一声，然后就赶过去。我开车过去要2个小时，我会尽快。好，挂了啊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，那个赵飞给我打电话，他和魏处在南郊林场，准备要收网抓人，让我过去一趟。你等会儿，我换个衣服，咱一块儿。不用，你在家好好复习功课。没事，我叫上肖。好了，我走了啊。哎。干啥呢？你看，东区派出所。走。站住！
住！站住！站住！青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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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咋了？叶茂生，怎么样？医生，我们尽力了，抢救无效。侯局，我们找到一个目击证人。发现犯罪嫌疑人遗弃的车辆，在7号家属区。哎，秦川，跟着他，别让他出事。川儿，胡局，已经查到此人了，叫牛一国，因偷盗罪判过3年徒刑。现在在本市长居亲戚家中，可能手里有枪。大橙子，你俩留下，其他人跟我走。好。
你干嘛？这开枪就完蛋了！我他妈不会开枪！起来！你让开！你干嘛？我他妈不会开枪！你去哪儿？我他妈不会开枪！你让开！你干嘛？你别进，我怎么不能进？我先审啊！你他妈你先审！你冷静了，你现在做我不冷静啊！我怎么了？我抓的我得审！你听我，你干嘛？我不冷静啊！我抓的我为什么不能审？我为什么不能审？这真不是你这个状态不行！你干我！你干嘛？听话。超二哥，你咋来了？你干啥呢？复习呢？你啥意思啊？你也想干刑警啊？再等等，等我成熟成熟，丰满丰满。我啥时候不着家了？我每天最开心的事儿就是下班回家陪媳妇儿吃饭。还好，川哥，至少咱俩没有错。金色盾牌，热血铸就，危难之处显身手，显身手。为了母亲的微笑，为了大地的丰收，峥嵘岁月，何惧风流？峥嵘岁月，何惧风流？
亲爱的李文，见字如面。这几天跟着川哥办128案，真叫一个爽。当了7年的片警，总算是过了一把刑警的瘾。马上就要去抓捕了，要是有不幸，我也算是对得起我这身警服了。要是任务顺利，以后我也好意思出去跟别人吹牛了。我想好了，等这案子结了，我也要去考大学，当个好丈夫、好爸爸、好警察。爸爸来上班了。妈妈，我是不是没有爸爸了？你告诉我，妈妈，我爸爸是不是死了？对，爸爸牺牲了，为了抓坏人，牺牲了。爸爸是英雄，海平。我不要爸爸当大英雄，我要他回来。姐姐不哭，以后我爸爸就是你爸爸。海平，以后你秦白就是你爸爸。秦爸，哟，来了，秦队。不，忘了。秦科长，来报道了。哎呀妈呀，等你老半天了。快，屋里请。哎，同志们，把手里的活都放一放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是咱们科新来的科长秦川同志，大家欢迎。秦川同志呢，原来是咱们西山分局刑警队副队长，主办过128大案的，非常能干。不是主办，是参与。哦，参与。那个，以后大家伙在一起好好处啊，一起共同进步，好不好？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。这是老马，老李，老陈，后边那是老廖，你们几个自报家门。老胡，老曹，老刘。哎，金科长，这是你的办公室。哦，好。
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气管不好，秦科长，别见怪啊。秦科长，坐那儿，坐那儿。哦。哎，请你拿个痰盂儿干啥？放那儿。哎，秦科长，听说你要来，我一早呢就把卷宗都整理出来了，就等你来了。哎，这案子呢压了10几个，时间最长的那个是郭凤英长青油田诈骗案，4年了，没诉出去。4年没诉出去啊？为啥呢？证据做的不扎实呗。他也没那个条件去做扎实。咱预审的活啊，特别磨人，把那有本事的、有能力的都给磨跑了。为啥呀？这要是遇到一个什么大案子、要案呐，哎，还好啊。这个检察院提前介入，咱领导呢又重视，证据做得足啊，基本上没啥问题。积压的都是一些小案子，细枝末节多，很难办扎实。一有不对，咱就得跟检察院拉锯推磨。时间长了，那有本事的，人家谁都不愿意来。没本事的，又干不了这些事儿。你说，哎呀，愁啊！金科长。你看，你当过刑警队副队长啊，年轻，有能力。估计来这儿啊，也是为了提职，是不是？理解。不过我心里啊，是真希望你能把这儿给整起来。你看，就这种状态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那什么，秦科长，你刚来，那啥，我先把案卷给你留这儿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回头你看看，好吧？好。哎，老戴，韩局啊，不行啊，这个案子不能这么整啊。叶茂生案子？对呀，咋的了？一个劣迹斑斑的惯犯，明目张胆的枪杀警察。检察院还退卷了，那我跟底下同志怎么交代啊？是，我们也有疏忽，社会在发展，在进步，对咱们侦破案件提出了更高的要求和标准。但是杀警察这事儿是明摆的事儿啊，怎么就诉不上去呢？我想不明白。想尽一切办法，必须把这个证据链连上，这个案子必须速成。哎，老谭，金科长，那叶茂生那个案子，检察院退卷了。为啥？牛家从省城请了个律师，突然说咱们没有尸检报告。要什么尸检啊？警察因公牺牲一般都不做尸检。说的就是啊，这么多年了，都形成惯例了。那两院也没这个要求。啊，对了，我问胡兵，胡兵说他征求过李文的意见，李文没同意，他就没再坚持。律师还说什么？还说人当时没死，经过12小时抢救才死，所以不能认定死于枪击。胡说！打了3枪，全部打中了，中枪以后跑了100米，地上全是血，怎么认定不了？就是啊，这什么律师啊？我去想办法。
川儿，你把那个牛玉国那枪，还有指纹都带过来，这都非常好。然后，这不还有那个这个现场照片，还有叶茂生抢救的照片，这都能用上。曹老师那个做弹道测试呢，你别着急啊，一会儿就有结果。啊，先喝口水。哎呀，现在啊，这个执法环境、办案环境都变了。这法庭上，律师、检察院、法院3家对峙，完全是在考验咱们警方的办案水平。最近呢，申请复核的这种案子还特别多。法院现在要求证据特别严。进。哎，曹老师，曹老师，怎么样？这份报告完全可以证明，从叶茂生身上取出的子弹，就是你们搜到的那把枪里射出来的，可以直接造成死亡。川儿，这回你放心了。哎，有了这份铁证，那对方律师再怎么狡辩也没用啊。那个律师说什么，人不是直接打死的，还瞎说。他知道啥呀？叶茂生没有直接死亡，是因为他是警察，他心中有正义，他是靠着自己的意志苦苦支撑了10几个小时。曹老师，魏处，谢谢。有了这份报告，我就放心了。我不管他哪来的律师，谁也不能改变这个案件的性质。现在宣判，被告人牛玉国持枪行凶杀人，情节严重，性质恶劣。本庭宣布，判处牛玉国死刑，立即执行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秀儿，你刚下班？站这干嘛呢？不进屋？我有点不敢进去。进屋，站这这么冷的，站这干嘛？进屋。其实这个话呀，我憋了好久了，我一直想跟你们说，我想谢谢你们。真的，谢谢你们帮我这段时间照顾冰冰。要是没有你们俩，我真的扛不过来。我知道我扛不过来。这说的哪儿的话？这不成外头了。我今天来是想跟你们说个事儿。省厅跟我联系过，想把我调去徐城，去市局法制处上班。去年那个时候，西山矿出案子了，这事儿也就搁下了。前2天又给我打电话了，让我做个决定，说去不去的，别回个话。我想了好几天，但是我没办法做决定，心里边纠结。萍萍，我知道她心里边有多疼，这个时候真的需要妈妈陪在她身边。我真的是应该留在咱们合唱，陪着孩子读书，看着孩子长大成人，也算是给他爸有个交代。但是叶茂生是警察，他是为了抓犯罪分子牺牲的。我也是警察，我知道犯罪分子我没有人性，他不会可怜任何人。
我不想这么软弱，哭哭啼啼不是我们警察寡妇的宿命。我不认命，我不想认命，我真的不想认命。我不知道我说明白了没有？我明白。哎呀，多大个事儿，不就是海平吗？去做你想做的事儿。人这一辈子呀，不知道该往哪儿走的时候，就往前走。那你去徐城，就是往前走。我佩服你。你刚到那儿，人生地不熟的，带着海平也不现实。踏踏实实忙你的，孩子有我呢。哎呀，这就哭什么呀？好了，前面这么说你就放心啊。不哭了啊，在这哪儿也不去，就在这住，别闺女住一宿，起来再走。我就不住，我怕住一宿，我就走不了了。我去看看，走不就走了。秦爸，莲姨，我是不是也没有妈妈？你说什么没有妈妈？你妈出差了，过2天就回来。是吗？不是，你妈妈去徐城工作了。徐城？对，就是我们合昌隔壁的城市。但是海平，秦爸向你保证，只要你想他了，我立刻命令他，让他回来见你，好不好？隔壁城市都不在合昌市里了，他能听你的吗？他必须的。我不管他人在哪儿，我命令他必须回来，必须听。我向你保证，海平。秦爸说话你还不信吗？啊？信。哦，信就行啊。那咱们拉钩。拉钩。拉钩，盖章。行了，睡觉了，7点。今天连衣服给你睡啊。来，哎呦，钻被窝喽。不知道该往哪儿走的时候，就往前走。我说秦科长啥意思啊？让咱们晚来半个小时。哎，老马，哎，过来，哎，你问我呀？我问谁去？哎，老谭，他说几点就几点，这上班时间也太随便了。你上班正点过吗？你，哎，你这什么意思？来了，
哎呀，哎呀，这，你瞧瞧，这收拾和不收拾就是不一样啊！是啊，秦科长，你看你一来呀，咱们可立马就焕发了青春的活力。环境好，大家工作也舒心，是不是？那是。秦科长，我说句话哈，啊，你们别不高兴啊。你说，你没来之前，我听大家说你这人不好相处，啊，你看这不是这样的人啊！你看一来，你这个呀你啊！你看你这话说的，秦科长可是高材生，怎么能不好相处呢？你是，好不好相处先不管啊，反正我的原则只有一个，就是大家，认真工作呗。那是必须的，咱们都是干这个的。对。秦科长做事儿就是不一样，干脆利索。你看你整的啊，就应该我干，我不干谁干呢？我最年轻，是不是？哎，老廖，痰桶我准备了，而且加了盖了啊。川哥，秦科长啊，哎呀，哎，你这地方挺干净的呀，这不像你电话里跟我说的这儿脏这儿乱的呀。你有事啊？送卷呢。得帮忙啊！这个好好给看看，争取送上去啊。什么帮忙？争取送出去？我告诉你，马归马，工作归工作啊！我要真给你们退卷了，不许翻脸啊！哎呀，这怎么了？这是啊？这怎么突然这么严格了吗？那必须严格呀！历史上就是刑警队跟那个预审科经常吵干仗，不知道啊？在哪个山头必须唱哪个山头歌，对不对？哎，行了，知道了，严格要求。哎呦，青东，改明儿你调我们这儿来得了。我争取。咱们今天开个会啊，这些卷宗呢我都看过了啊，这积压的案子啊得处理啊，这个商量怎么办啊？这个我看这个郭凤英诈骗案啊4年了。没诉出去，对，诈骗金额100多万，这个首先要处理。我同意，这个郭凤英啊是太能骗人了。前几年那个尤锦俏，他就对外说他有油，然后呢，他在那个石油公司租了个房子，冒充石油公司的人，骗人签个合同交钱，一家伙就骗了100多万，坑老鼻子人了。虽然他后来被抓着了。可钱一直退不回来，那些受害者呀是天天闹，那影响特不好。我看这个卷宗上是，西山分局已经结案了，但是钱没退回来，是吧？也是因为这个现在诉不出去，是吧？秦科长，碰这个案子可要慎重，这里面牵扯的事和人太多了。秦科长，咱这个案子办案复杂着呢，可难了。我明白，这样吧，这个案子我来管啊，这个想办法给他诉出去，好不好？那个老谭，你审讯经验多，你看要不要再提审一下郭凤英，看还能不能得到什么新信息？行。不过那其他方面，什么其他方面？其他方面你们都不要管，我来啊。那行，行。还有老马，你们把这些积压的案子都分一分，好吧？好了，一共这12起积压的案子，咱们想办法都给它解决喽。啊。哎，警戒，你找谁啊？柴检察官是吧？我是这个市局预审科的秦川，你好。预审科的？对，我是科长。新上任的科长？对，我来找你是想跟你聊一聊那个郭凤英诈骗案的事儿。这个案子不被退了吗？我能坐下吗？哎，你别坐了，我这还有事儿，我还忙着呢。哎，柴检察官，你这啥意思啊？没啥意思啊。我跟你们预审科的人没什么好聊的。哎，别，我没讲。哎，你站吧。你喊啥呀？我不喊你站不住啊。不，你们检察院就这么配合工作的吗？我这来站。我跟你说，郭凤英这个案子，我跟你们预审科前后不知道说了多少次了已经。你刚上任，要是不知道啥情况，
你就回去好好看看卷宗。问老谭老马，你别来问我啊。卷宗我看了啊，你先坐着，你别走。哎，对。哎，我找你就是想跟你商量这个案子，我要重启调查。你总走什么呀？你坐那，咱们就好。行，我再跟你说一遍行吗？你先坐着，你别走。哎，对。哎，我找你就是想跟你商量这个案子，我要重启调查。你总走什么呀？你坐那，咱们就好。行，我再跟你说一遍行吗？郭凤英这个案子前后证据链不完整，我们退卷就是想让你们去补充侦查，不是让你们去改作文。你换个说法又交上来，你把我们当傻子呢吗？这不是谁呀？你们呀，还有啊，我们每次退卷都强调了，要把郭凤英捐给镇政府那3万块赃款给追回来。你们追了吗？秦科长，镇政府的路怎么走，用不着我再告诉你了吧？你站着！你喊啥？你老跟我喊啥呀？不，你老走啥呀？这是你办公室，你要走也是我走啊，你走的。有秦队，稀客，秦队，你干啥呢？打扫卫生呢？可不，还跟原来一样脏乱，我们也看不下去啊。是吗？嗯。哎呀，自从你走了以后，这卫生埋汰我们都不习惯了。啊，真的假的？你坐过这个位置啊？对啊。哎呀，我现在主要是坐上这个位置，就跟打了鸡血一样啊。怎么的？每天睡不着觉啊？对，睡不着觉啊。你小子，咋又调回来了？调什么回来？我回来是问点事儿。哎，几年前有一个案子，就叫那个郭凤英诈骗案，你们是谁经办的？哎，当时我参与了，这案子不结了吗？4年也没诉出去啊，这叫结案啊？结不结不还领导说的算吗？咱就是个跑腿的，领导咋安排咱咋办好了。你别给我打太极啊！这个案子我要重启调查啊！秦队，你别叫秦队，叫秦科长。我现在是预审科秦科长。啊，行，秦科长。当时这个案子是胡队跟戴局主抓的，当时是我们一切都听胡队的，现在胡队调到东山分局当副局长去了，具体详细的事情你还得去问他，你现在问我，我也说不出个1、2、3来。哦，来，秦队，吃瓜子了。胡队经手这个案子，对。你们怎么样？还跟原来一样呗。还跟原来一样。可不，就是想你。哎，别往地上扔，刚扫完的，你这。反正我也不在这干了。哎，你看，坐会儿。走了啊。慢点，不坐会儿啊。回来了，秦科长。啊。去检察院咋样啊？你那个提审郭凤英咋样了？嗨，还是那套词儿，只承认诈骗了一部分。他心里明镜呢，知道咱们拿他没招。只要咬死不认，案子就诉不出去，更没法判。那就是说现在一点办法都没有呗？也不能说没有办法，也有。不过呢，咱得先找到他弟弟，堂弟。堂弟？哎，谁堂弟啊？郭凤英。叫什么名？郭强。为什么要找他？郭凤英好多那个诈骗的那些相关票据啊，都在他弟弟手里。哦，票据。对，结果这小子跑了。好几年没找着了，那公安局没去找找吗？找了，断断续续的找了，能有几年了。对，就胡兵那儿，西山分局找的。哦，咱预审科呀也想找，但是呢又没那个权限，不能去找。你也知道，咱预审科就是干邮差的，只负责送信儿，至于信里写的是啥，咱就管不了了。行，我知道。哎，你干啥去？对，胡局，你看，秦大科长，来吧，再坐。秦科长不大，别谦虚，有啥事说。我呢是想跟你聊聊那个郭凤英那个案子。郭凤英案子不早就结了，还有啥可聊的呀？现在要重启这个案子。这案子是你经手的，
我得了解清楚。当时郭凤英给那个镇政府捐了3万块钱，那怎么不追回来呢？这分局发了好几次文啊，镇政府不搭理，你说咋追回来？郭凤英有个弟弟叫郭强，跑了4年多了，一直没下落，也找不到啊。局里那些警察天天盯着郭强啊，别的案子不办。跑不了和尚跑不了庙啊，总得回家吧？你们应该去看看啊，到他老家。那时候没去看，那发协查报告给当地公安局了，人家说郭凤英老家那房子根本没人住，没人去，怎么就没去？胡局，你说这些都是客观原因啊，反正现在这个案子诉不出去，就得重启调查。哎呀，重启调查没毛病，但是刑警队不负责起诉，这道理你不懂吗？再说了，我现在是吃东山分局的饭，我就管我窝里的事儿。郭凤英的案子归西山分局。你原来不是西山分局的吗？怎么的？你原来不是西山分局刑警队的吗？这案子经你手啊，现在4年没结案，那你这算工作失误，知道吗？你调岗就不管了，对吧？你全像你这样的，这甩手当掌柜的，不干事儿，那老百姓怎么办呀？哎，不是秦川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今天是不是专门来跟我较真的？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郭凤英的案子我知道的，我全告诉你，爱怎么地就怎么地。我得提醒你一句，你现在在预审科，你别干人家刑警队的活，行不行？好好当你科长不行？狗拿耗子多管闲事儿。预审科怎么了？什么叫管闲事儿啊？案子没破就得有人管，对吧？你有能耐你破去，别搅我，没工夫。干嘛？我打电话，我给韩局打电话。打电话回你预审科，别在屋里打。你敢摔我电话你？各位，咱们开个会啊。我刚刚从那个东山分局回来，胡兵说结案了，但是咱们不能不管，对吧？这事干了就得干明白。我是打算那个没有追回来的3万块钱，我直接带人去镇政府要。秦科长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我有什么不好的？符合法律规定吗？那公安发完要不回来，我们就应该去试试当面要，对吧？我看行，反正现在也没有更好的办法，是吧？然后我想把那个检察院和法院一块拉上，重启调查郭凤英案子，要不然太被动了。这事儿，他们能同意吗？你不试试，你怎么知道他同意不同意啊？年轻人做事就是想，敢想敢干。老廖不是敢想敢干，我呢以前在刑警队干过，我可能思考的角度不一样。这样我说一说，大家看对不对？我觉得我们预审办案，就像吃饭。这案子侦查完了，人家把材料给我们报过来啊，我们来整理。那我们要的东西可能就没有，他们给送的东西可能就不是我们要的。这不就相当于做饭吗？给你端上来了，你吃也得吃，你不吃也得吃，太被动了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学会我自己做饭，这样才能化被动为主动，是吧？就别说积案，就以后凡是新发案件，我们都直接参与上，直接指导。秦科长，你这个想法非常好，我也支持。但是我有点顾虑，你看看啊，一呢，咱们去了，主动去参与，是不是？人家能不能听咱们的？这是一。第二呢，咱们科室就这几个人，恐怕是人手不够。第三呢，就是这一个个这么大岁数了，你让他们出现场啊，能不能完成任务咱不说，他不给人家耽误事儿吗？这不是？我这方面我有点顾虑。人不够，我去局里申请调新人。他当预审科长就随便调人，是不是？一个分局调俩，跟他说，我这人手不够，不给。秦科长，哎，调人的事儿啊，
局里发通知了，别的分局都挺痛快，就东山胡兵不给，你说咋整？哎，你又干啥去啊？喂，韩京东，呀，韩局，你咋回事啊？预审要个人就这么难吗？啊？哎呦我的天，这状都告到你那儿去了，这行吗？啥叫告状啊？向领导汇报工作不行啊？你要把事儿都干好了，人家能到我这儿来说吗？哎，不，韩局，是这样，这事儿没有那么办的。你说他秦川有什么可牛的啊？还指挥起我们分局来？要我说，这小子何尝根本就容不下的，你信不信？容不下他，你就给他支个桥，让他升级，赶紧走人。我告诉你，胡斌，我跟你谈的是工作，没工夫给你瞎嘚嘚。你接着，你要因为这些破事儿耽误了工作，你小子就给我滚！有多远滚多远。你不要以为我骂了胡斌你就腰杆硬了。你们俩能不能不闹？啊？一天天的，天上地下弄得跟乌眼鸡似的，还能不能好好干？他不给你人，你就到我这儿来告状。我整天就处理你们这些破事儿。一天天的，他不能干事儿，他不能干事儿，就你在干事儿。我告诉你，秦川，胡斌在和尚刑警队里头也是有一号的，他要不干事儿，能干到今天。你不要以为你上了个大学就牛了，就看不起老同志了。老同志怎么了？我也是老同志。你连同事关系都处理不好，你牛在哪儿？你告诉我。你要真牛，你就把这些破事儿给我处理好了。出去。胡局，老胡，胡哥，兵哥，是秦科长吗？是啊，我是邵正国，我是苏立军。胡局让我们在这里等你，说让我们跟你去预审科报道。哦，我们是警校刚毕业的，以后你说咋干就咋干，我俩就跟着你干了。你说咋干就咋干呗。哦，那你们胡局呢？胡局办公室呢？你小子别把预审科变成刑警队。哟，秦川，孙家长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去预审了吗？是啊，去预审了。怎么有什么事儿啊？也没时间打个电话。我有些事儿还当面聊会比较好。走，有啥事说。是这样啊，我这不是去了预审了吗？是啊。就郭凤英那个案子，就那诈骗案，4年诉不出去，啊，你们那个给退了卷，说要完善。这个案子我知道，蔡检察官呢跟我发了好几回牢子了。确实啊，我知道这个案子确实证据不足，所以呢，我想重启调查。你知道了，我侦查破案在行，搞预审不在行。我想就是能不能请这个检察院和法院一块儿，啊，你看这检察院管起诉，法院管判案，
那你们是最知道什么证据能用吗？你那是挺敢想。公检法3家一起取证，这是不允许的。我知道，这是违反法律规定和原则。我知道。我在想，这检察院既然能指导我们破案，那应该也能指导我们取证嘛，这不是同一个道理吗？那也得法院同意呀。最主要的是没先例呀。孙检察长，咱们先说好，啊，你放心，我不是走后门，我也这个违反原则的事我也绝不会干。我就是想，检察院跟我们都是大控方，是一头的。哎，我们两面取证，法院是指导我们吧？这没毛病啊。要这么说，倒是没啥毛病。试试？我觉得应该试试。站住！哟，小财，来，正好要找你哦。怎么，你们挺熟啊？还行，上次我找过他，给我介绍这个郭红英，这前后都是他介绍，态度特别好啊。哎，你今天来找我们孙检察长，还是为了郭凤英这案子？可不是吗？想要联合咱们检察院和法院共同取证。啥？也好，你不是跟法院那边熟吗？去问问他们，商量商量看看行不行。你说郭凤英这案子这么长时间诉不出来，钱也要不回来，群众意见很大，年年两会啊，咱们检察院的工作报告都有人质疑，不行你就去试一试。秦科长，你这是要自己调查取证？是啊，我原来就是刑警啊，要不然怎么这种气质呢？就站住呢，是不是？这倒是真事儿。128大案的时候啊，还立过2等功呢。这侦查破案是把好手啊。孙检察长就不提那事儿啊，反正这个事儿你要觉得可行的话，咱就干啊。哎，我觉得这个检察院就派查检察官跟我一块儿就行啊，工作上特别配合。是，这也是我们骨干啊。另外呢，还能借我们一辆车吗？我这来回跑来跑去的全是自行车，太冷了。你要行的话，我这马上就能去郭凤英老家取证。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就是奔借车来的呢？那差不多吧。这滑头。周法官、蔡检察官，咱们商量一下这个案子啊。我想呢，我们第一站呢，就去那个镇子，看看把那个钱能不能要回来。周法官，你有什么好的建议吗？没有。周法官是这样啊，我要是有什么说的不对的地方，你就提出来啊，咱们大家一起商量，啊，商量着来。秦科长，我们院长说了，这次跟你们出去办案呢，只能指导，不能参与，而且必须保持中立。你们有什么想说的，最好背着我点，也不要问我意见。哦，明白了，那行。那就听我的，好不好啊？这个文件我不能收，那个钱都已经花光了，都给小学生做生活补贴用了，还真给不了了。那你说这没用，你说这有啥用啊？他是赃款，你这赃款你退不了的话，我们就没法结案呢。这个能不能结案是你们的事儿，总不能要我去找小学生和家长把钱给要回来吧？不，镇长，你要说这话就没意思了啊！你且不说你这个钱是不是补贴到那个小学生生活费了。你从工作角度，你也配合一下我们的。我是预审科的啊，这个是你们是合商来的，跟我一点关系也没有。我呢也没有配合你们工作的义务，我那忙着呢，开着会呢。你们要做，你们坐一会儿；不做，你们可以走。我这有好茶，你们泡点茶喝啊。走了啊。哎呀。
这不知道的还以为咱们公检法办案有多牛呢，人家几句话就给咱打发了。甭管是跟他讲理还是讲法，只要一提退赃款，立马开溜。秦科长，这回知道啥滋味了吧？走吧，回去吧。等会儿，不能就这么走了。我想想招。这还想啥招啊？你们咋又回来了呢？我不就告诉你们钱都花光了吗？我那正忙着开会呢。我们回来啊，只想再说一句话：这骗子呢，把钱给了你们政府了，政府不是人民的代言吗？啊，怎么就成了骗子的帮凶了呢？啊，不管你们搞什么经济，啊，都不能违法犯罪，这个道理你应该懂啊。刚才说记下来没有？啊，行。你记啥呢？啊，是这样啊，我们呢一个地级市的预审科肯定管不了你们，但是呢，我带来这么一个记者啊，他刚才没吱声，大记者啊，我刚刚你说的话，我说的话，人都记下来了啊，将来这个报纸要公布出去，那就不太好办了。那行了，那个该说的我都说了啊。然后我们还有别的事儿，就先走了，好吧？嗯，然后你好好想想，喝点茶，好好想想啊。秦科长，你说咱这招能行吗？不知道，等着吧。秦科长，咋了？啊，我刚开完会啊，那个今天实在太忙了，我刚才上书记那儿，这3万块钱拿来了，他早就准备好，他没告诉我。哦，那挺好，拿了。你等会儿，我给你开个收据啊啊。好。秦科长，那个，这都中午了，咱找个地方吃点饭吧。我挺忙嘛啊，去吧，吃点不用，哎，好。你看这个啊，这章上这新鞋盖好了啊，好，这闲着上条口裤子啊，好了，那这样，秦科长我就走了。好了，谢谢啊，再见啊，好，查一下。整3万，正好是吧？正好，走。秦科长，你也太有招了，我在那儿能看傻眼了。秦科长，你这事做的也太认真了，这是把公家的事儿当成自己的事儿了。什么公家事儿、自己事儿啊？反正问题在哪儿就不能绕着走，对吧？你事儿在你手上。你就得想办法给他办了。你不办，他不办，就没人管了。周法官、查检察官，咱们去一趟郭凤英老家吧。去他家干啥？他家早就没人了。再说，我是来协助取证的，不是来办案的。你听我说，周法官，这样我这么想的啊。我听说那个郭凤英有一个堂弟叫郭强，跟他是同伙，跟他住在同一个村子。是他们这里面的那个会计，我想过去看看，看看能不能找到关于他的一些线索、信息什么。那郭强也早跑了，这都4年过去了，我们去不也白去吗？哎，我知道，那过去看看嘛，没准儿会获得一些什么线索呢，是不是？反正也没事儿，离吃饭还有一段时间呢，行吗？
不听我的吗？不刚才说听我的吗？是吧？我没意见。那我说了算了啊！去那个郭凤英老家。啊，行。哎呦，哎，等半天了吗？辛苦了。秦科长是吧？啊，对对对。前面路不好走，咱们需要步行进村了。哦，车进不去。车进不去了？对对对。这就郭强家，这是他家大门，然后这边围起来的是他家后院，这一块就是他家郭强家。一直都没人啊？4年了，一直都没人。当时案发那年，我们哥几个恨不得一天来8趟，要是有人，当时就给他抓到了。这跑了？对，当时得到信儿，直接就跑了。您看，秦科长，这天气还挺冷的，我们去邻居家喝口水，暖和暖和吧。在这儿也抓不到人。是挺冷的，你们去吧，你们去哪？一起去吧，我再转转。哎，你们快去！走吧，大伙儿跟我走吧。你再转转啊，我们先去吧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啊，你认识郭强家呀？认识啊。哦，你也是本村的啊？是啊。你干啥呢？哦，我是来开发案。开发？嗯，这有啥开发的？哎，这能开发啥开发啥呗。哎，你认识村委会吗？你带我去一趟呗。不知道啊。你咋不知道？你是本村的吗？本村就知道。你他村了？不是，你是不是郭强？你是不是郭强？你谁？我是合昌警察。老区，老区，郭强，老区，我们来了。警察证给我看看。你是郭强，你把警察证给我看看。所有的票据，我姐公司的票据，都在这里。走，过来。你靠上。这证据都真实的？真实的，公司的账，我和郭凤英的账都在这里。我怕弄不清楚，就留了后手。你们骗子之间也有账啊？那是，万一哪天警察把我们抓了，相互咬起来，总得有个凭据啊。没问题。行，走吧。你们也太厉害了！我刚回来，你们就给我堵这儿了。你们怎么知道我今天回来的呀？哎，怎么知道你回来的？碰巧了，你信不信？不信，哪有这么巧的事儿啊？我都跑了4年了，刚回来我还想呢，是今天回来还是明天回来呢？怎么就把我抓住了呢？别说了，我告诉你，就是碰巧了。你做了伤天害理的事，老天爷都在帮我们。那走，今天、明天、后天的，你还挺会算的你。进。美女啊，请这儿。您找我？啊，来，先看看这个。省厅前几天在省城召开了一个全省的刑侦工作会议，省厅要求要把全省的刑侦工作往上推个台阶儿。省厅还提出要建立犯罪打击整体作战新格局。
行政上要做出调整，刑警队伍要扩大，还提出了破案责任制、责任到人，取消预审，建立侦审一体化。我们研究了一下，让你去东山分局做副局长。把我调到东山分局做副局长，那副局长不是胡兵吗？胡兵现在已经是局长了。哦，那过去还是给他当副手呗。对。韩女，其实给我升不升职，当不当这个什么副局长，我不是很在意。要不我还是回那个西山分局刑警队吧。还想当刑警队队长？哎，对，想都别想了。西山刑警队长已经有人了。哎，你怎么现在还是一听胡兵你就犯急了？你跟他较什么劲啊？他多大岁数了？过2年就退休了。知道你喜欢破案，所以把你调到东山分局当副局长，就是要主抓刑侦。我这话没说完呢，你看你就来劲。听我说，你跟人家好好配合，事儿得你干，东山分局刑警队得你管，案子出了，你得领人破。是不是刑警队长还很重要吗？听着，做人得有点情商，有点智慧，不能总是一根筋。你也就是碰上我这个开明的局长了，要不谁惯着你啊？别废话了，赶紧上任去。好。老胡，胡哥，丁哥，哥，秦局，来报道了。哎，胡局。这个屋子我让他们都打扫好了，保证一点味儿都没有。你看，这个窗明几净的，暖气片子一点灰都没有。不信你摸摸啊，满意不？啊，满意，谢谢啊。哎呀，这个上头呢已经都吩咐好了，这次你这个副局啊主抓刑侦，你就可以大展身手了。哎啊，胡局千万别这么说，我这到这儿来，咱们俩搭班子，还需要这个您这个局长的支持、帮助和指导。哎，别，我再过2年我就退了。你看你比我小那么多，你肯定是前程似锦呢。我保证了，我一定大力支持你的工作。你要觉得我配合不到位，我就主动打报告，我去交警支队。哎，老胡，你别多想，我说真话啊！你好好适应环境。我走了啊！走了。好看吗，海冰？嗯。
李文前2天来电话了，要把海冰接走。我看这闺女这2天心事重重，你多留点心。喂。哦，常书记您好，您有什么事儿？哦，明天，好。常书记给我打电话。常书记找你？你没干什么违规的事儿吧？我刚调任东山分局任副局长，我能有什么违规的？这不升官了吗？还拉了个脸。哎，你穿外套，傻狍子。谢谢。请你来呢，是有件为难的事儿。您说，我们这有一个专案，是一伙盗贼呢，通过挖地道盗了个粮仓。你知道，咱们这儿有国家储备粮的粮库。这伙盗窃分子呢，盗窃了200吨的黄豆，可是这个粮库的主任上报损失的时候，报的是500吨。有人就向我们举报了，说这个粮库主任报假账，报水账。我们介入调查，把这个粮库主任请来。刚问完话，还没结论呢，第2天这个主任自杀了。哎呦，这主任的家人不干了，说是冤枉了，天天上这儿来折腾啊。这个主任有7个小姨子，这7个小姨子哪个都不是省油的灯，天天到市委市政府闹得市委书记、市长这都上不了班了，天天都在从后门走，社会影响太坏了。那现在这个主任有没有事儿啊？到底盗了多少啊？这个有没有贪污的问题？都需要先把那个人抓住啊。说的就是这个事儿啊。你说主任能没事吗？但是得有证据。所以，得破了案子，抓获这伙盗窃分子。市局呢也派了几拨人，破案攻坚，但是好几个月过去了，连个人影都没摸着，更别说结案了。所以检察院的同志推荐了你，尤其是柴检察长、孙检察长一致推荐你，帮助我们把这个案子破了，把这伙盗贼抓住了。这个案子压力太大了。那这事儿市局知道吗？市局的韩局长跟我已经做了沟通。韩局长说，在全市抽10个人配合你，公检法哪个部门都可以，成立一个专案组，迅速的把这个案子破了，把这伙盗窃分子给抓住了。对这个案子你有什么意见啊？我没意见，那我就试试。喂，韩局啊，在我这呢，你跟他说说。韩局，好。哎，韩局，我在常书记这儿呢。我知道，你好好干，局里全局配合你工作，要人要车，要啥都行。好，我明白了。好嘞，常书记，那我就直接说了吧。我觉得不用全市抽10个人，这么兴师动众的，万一案子要破不了，这影响就出去了。这全国刑警都是一家人，到哪儿办案还是得靠当地警察。我呢只需要1个人配合就可以了。您看能不能派这个检察院的一个检察长，过来，
这个也算是指导办案，互相配合，因为这个是您这儿的案件，我怕有一些规矩我不太懂。好，那就让蔡检察官配合你，你们俩熟，他现在也是检察长了。哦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柴检察长，检察院副检察长。这个为什么叫你来呢？前几年，戴局带着你一起办这个案子吧，我希望你说说情况。这个200吨黄豆什么概念？那10几吨大卡车也得将近20车呀。这么大失窃案，怎么过好几个月才发现呢？他是这么个情况，这个粮油储备库吧，里边有一个粮油加工厂。就往常嘛，这个黄豆都是通过那个卷扬机把那个黄豆就输送到这个粮仓里，再通过传送带，把粮仓里这个黄豆再直接运到那个工厂里边榨油去。按正常来说多少斤黄豆能出多少斤油，那个都是有数的，固定的。可是有几个月吧，就这个出油率极低。但是呢，到底什么原因，找半天也没找着。是直到这个月底的例行清仓的时候，这才算搞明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。这个事我多少也了解点情况。听说是这油厂的装卸工在清仓的时候，无意中在这个仓库底部就发现了这个碗口粗细的一个洞，那里边全是黄豆。碗口，对，那才多大一点啊？